我和小猪。我的小猪说：露妮，你像我一样可爱呀。是吗？是的。困了的时候，我像小猪，呼噜呼噜睡觉。饿了的时候，我像小猪，啊呜啊呜吃饭。渴了的时候，我像小猪，咕咚咕咚喝水。生气的时候，我也像小猪一样撅嘴。高兴的时候，我可不像小猪，小猪喜欢摇尾巴，我喜欢蹦呀跳呀笑呀。